欢迎您收看新闻焦点。雅加达市因空气污染而窒息，将从高楼大厦喷洒水雾。悉尼先驱晨报。为了应对已经持续数周的空气污染问题，雅加达的高层建筑将被要求从屋顶喷洒水雾。这一举措是该市改善空气质量努力的最新一步。雅加达的空气质量被评为全球最差，污染水平比世界卫生组织推荐的标准高出19倍。迄今为止采取的措施包括关闭工厂以及要求排放燃料的企业在烟囱上安装机械净化器。中国的房地产癌症正在蔓延并造成严重破坏。悉尼先驱晨报。中国房地产巨头碧桂园报告称，2023年上半年亏损489亿元人民币，约合103.5亿美元，并未按时支付2笔美元债券利息。其销售收入增长近 40%， 但销售成本增长约 73%。碧桂园已向债券持有人申请延长一笔535亿美元票据的偿还日期，并延长一笔即将到期的在岸债券的宽限期。该公司的负债约为3000亿美元。中国的房地产行业与其影子银行业密切相关，而后者最近遭受了严重打击。中国发布最高台风警报，因为苏拉向香港靠近。路透社。随着台风苏拉接近中国东南沿海，中国已发布最高台风警报，预计该台风将于9月1日登陆广东省，靠近香港。中国铁路已暂停几条重要的铁路线，上海已停止前往广东的列车。香港天文台已警告强风和暴雨，以及沿海地区的风暴潮。社交媒体上的视频显示福建省沿海地区的海浪冲击。中国工厂活动连续第5个月收缩，继续对政策支持施加压力。路透社。根据官方工厂调查，中国制造业活动在8月份连续第5个月收缩，但速度比预期慢。官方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从7月份的 49.3 上升至 49.7， 仍低于50点的收缩与扩张分界线。由于房地产市场的恶化，消费者支出的疲软和信贷增长的下滑，中国经济面临着无法达到北京年度增长目标约 5% 的风险。这导致主要银行下调了他们对今年增长的预测。参议员们对卫生部建议放宽大麻限制表示赞赏。英国独立报。根据参议院多数党领袖查克·舒默的说法，美国卫生与人类服务部 HHS 建议将大麻从 I 类药物调整为3类受控物质。重新分类该药物将减少或可能消除持有大麻的刑事处罚。目前，大麻被归类为 I 类药物，与海洛因和 LSD 并列。HHS 的建议是对总统乔·拜登要求向药物执法管理局 DEA 提供关于大麻分类建议的回应。DEA 现在将考虑是否采纳这一建议。中国8月份工厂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连续第5个月下降。日经亚洲。中国8月份的工厂活动指数略有改善，但仍低于50点的收缩与扩张分界线。官方制造业采购经理人指数 PMI 8月份为 49.7， 略高于7月份的 49.3。自今年年初短暂改善后，中国制造业自4月份以来一直在下滑。由于房地产市场的深度下滑和政策支持不及预期，经济学家们已经下调了对中国2023年增长的预测。台湾各党派在紧张的选举即将来临之际争夺年轻选民。路透社。台湾的总统候选人越来越关注年轻选民，预计他们将在即将到来的总统和议会选举中发挥关键作用。2020年，台湾总统蔡英文及其民进党在年轻选民的高投票率下取得了压倒性胜利。这一次，副总统赖清德在民意调查中领先，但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凭借他在高房价等问题上的直言不讳，吸引了许多年轻选民。2024年1月的选举结果将影响台北与北京的关系。新加坡数据中心寻求马来西亚和印度尼西亚来满足需求。日经亚洲。由于新加坡的空间限制和环境问题，包括普林斯顿数字集团 PDG 在内的新加坡数据中心运营商正在探索马来西亚和印度尼西亚的替代地点。PDG 正在马来西亚柔佛州新山完成一座价值 4.5 亿美元的数据中心，并计划在印度尼西亚的巴旦岛建设一座设施。
这些举措是该公司 SG 加战略的一部分。该战略允许客户将数据中心的使用从新加坡扩展到柔佛和巴旦，满足特定应用的需求。中国重庆将取消产假福利的婚姻要求。路透社，中国西南部城市重庆宣布，参保居民无需提供结婚证明即可享受生育津贴。此举是为了鼓励妇女生育，提高中国日益下降的出生率。贵州、陕西、湖南和江苏等其他省份也取消了生育津贴对结婚的限制。据估计，中国的生育率在2022年降至创纪录的 1.09， 高昂的育儿成本、职业阻碍和性别歧视被认为是不愿生育的原因。该国低消费信心和对经济的担忧也是影响因素之一。野生动物照片是一个幽灵般的面孔，还是一条鱼？ BBC， 一张新眼鱼从海洋中浮现的照片在今年的年度野生动物摄影师大赛中获得了高度赞扬。这张照片是由来自意大利的皮埃特罗·福尔米斯拍摄的，照片显示了这条鱼埋在地中海的沙地中。福尔米斯利用闪光灯的集中光线、慢门速度和有意识的移动来捕捉这张照片。比赛的总冠军将于10月10日公布，展览将于10月13日开幕，展出100张从比赛中选出的照片，并将在全球巡回展出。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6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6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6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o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6度简报。